2单也是1斤，只要35.8块，让你买1斤立省14块钱。而且你买回去买我这儿买1单17.9块半斤，我就让你免费吃1两。人家50块钱1斤，1两就5块，你去买人就卖你100块钱1斤，也不可能让你免费吃1两，咱家可以免费吃。你说话别这样说话行吧？1包炒1盘，就像木耳一样，都是按两买的。1两木耳能泡出来很多，是一个道理。反正1包就炒1盘，姐妹，这是鹿茸菇，这不是大白菜，好吧？我也没有说1包有多多，你1单一共就半斤，5包，冷水泡1小时。